不是老人变坏了，而是坏人变老了。你认同这句话吗？在现实中，确实有很多老人倚老卖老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大伟。今天我们要说的是最近比较火，也是争议比较大的一个视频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有个女孩买了一张飞机票去坐飞机。当她登机的时候，发现自己的座位上面坐着一个穿黄颜色衣服的大妈。然后他就叫来了空乘人员，要求把座位还给他。空乘人员来了以后，大妈问他能不能跟他换一个座位，女孩表示拒绝。然后大妈就非常不情愿地坐到了中间的位置，因为她的座位就是在中间。坐到座位上的大妈也非常的不安分，嘴巴里面一直在碎碎念，又是说自己有心脏病啊，有高血压啊，反正就是说她身上有一大堆的毛病。要是坐在中间夹着，身体会吐。跟小女孩说，到时候吐到你身上就不太好了。女孩她也不傻，她就说，你要是吐到我身上，你就得赔钱。一听到这句话，大妈的火立马就飙了起来。2年前能学好，你知道吧？咱都不吵了，咱都不吵了，知道吧？小孩，我小孩怎么的？我小孩我就凭什么我就得给你让座呀？你凭什么？他在好好上的吗？凭什么我小孩就得给你让座呀？换一位的吧，你俩人抓抓的。我凭什么小孩就给你让座呀？操你妈！你看你骂人，骂你骂人，我就骂你了，气死你，气死你！你骂吧，你骂吧，你骂人小孩子，你挨一套去，你气死你！他妈该死，没操着你，没死你，气死你，气死你！我就说，我就说，哎，怎么的？什么？我他妈现在不怕你呀！操你妈的！我全程录像，对，哎，关门走人。他凭什么骂我呀？没有，我现在已经把他带。他凭什么骂我呀？你干啥了？你凭什么骂我了？你这家长臭屁股了，你让人带呀？你能带我不？行了，阿姨，拘留你不能拘留我，你信不？行了，阿姨，现在已经过了，我帮你调整个位置，咱们走了。俺家那精神病后边的，他俩不打他，知道不？没事，等会儿帮你调整，咱不抽了，行不行？视频看完了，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在最后的时候有个老头来帮大妈？这个老头不是别人，他就是大妈的老伴。他和老伴2个人买票买的全都是中间的位置，但是大爷他跟别人调换座位调成功了，而大妈调座位没有调成功。大妈看到了老伴调座位都调成功了，自己却被拒绝了。从视频里面可以看出来，大妈平时肯定也是一个很强势的人，她哪里受得了这种气？面对附近拍摄的乘客，骂人的大妈更是不得了，顺便还骂了拍视频的乘客。看来大妈平时真的不好惹。最后的结局真的让人大跌眼镜，空乘人员竟然给骂人的大妈升级到了商务舱。不得不说，这个结局真的非常的意外。航空公司这样的处理方法真的非常的欠妥，骂人的人非但没有得到惩罚，反而还得到了好处，这个无形当中就增长了他们的嚣张气焰。那以后遇到这样的问题，他还会照本宣科，甚至更加变本加厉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不管是坐高铁还是坐火车还是坐飞机，总会遇到这样的人，最后的结局往往都是乘务人员无条件的和稀泥。如果你以后要是遇到这样的人，你会怎么办呢？最后我想说的是，换座是情分，不换是本分，根本没有哪一条法律规定年轻人必须给老年人让座，绝不能因为别人不给你让座而辱骂对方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